假如你家有没吃完的棉花糖，那一定不要错过今天的棉花糖专场。好恶心的口感，好像在吃甜蜜呕吐物。上次做棉花糖曲奇剩了好多棉花糖，今天来消耗一下，搞一下。先做个简单好吃的牛轧糖，200克棉花糖，草莓冻干来几克，碾成粉状，奶粉100克，加入草莓粉，融合一下，给它上个色儿。30克黄油，小火融化，直接加入棉花糖，继续小火融化。这个真的是很简单的一款小零食啊，我记得之前做过，而且 DIY 空间很大，这种状态就差不多了。加入草莓奶粉，继续翻拌，从软绵绵变成了泡泡糖的感觉。来上100克混合坚果和10克切碎的冻干草莓，你这个冻干草莓可以多放点，只不过我就买了1袋，用完了。OK， 再给这团混合物翻吧翻吧。晾一会儿，趁热乎给它拉一拉，刚出来可别拉，太烫了。放烤盘上怼一怼，用刮板给它按压定型一下就 OK 了。等它晾凉之后就可以分割。哎呦，这太难了，锯木头也不过如此吧？怎么这么硬？它可能晾过头了。这个横截面看着还是非常不错啊，虽然很难切割，但是吃起来不硬哎，嚼一嚼它就软乎了，颜值它也不低。棉花糖的奶香和坚果的香气越嚼越浓啊，草莓干带来的酸甜滋味又中和了甜腻，非常不错啊。做法它也很简单，很推荐新手试一试。第二款你们肯定猜不出来要做啥，我也是第一次用煎饼做甜品。棉花糖脆卷，小米煎饼剪成合适的大小，中间放2个棉花糖，两边要留空间啊，一会儿烤的时候棉花糖就膨胀出来了。用一个牙签把接口固定，也非常简单。烤箱170度，只要5分钟。拜拜。吐了，怎么这样？我中间就放了2棉花糖啊，这么长的煎饼卷也能膨胀出来，这个状态看起来还是非常脆的，它还能拉丝儿。啊！我棉花糖呢？它都膨胀出来了，里边空了。尝一口吧。不对，棉花糖还在，它均匀的分布在了脆卷内部，而且出乎意料的好吃。这个煎饼烤完脆脆的，里边一层棉花糖甜甜的，吃起来又带点韧性。本来以为是失败之作，没想到是意外收获，超级脆，很奇妙的口感，很推荐这个做法啊。第3款，40克棉花糖，200克牛奶，小火融化，来做个巧克力慕斯。这个棉花糖真的能做成吗？好多沫子，来过一下筛。再加入40克黑巧克力，等它充分融化，搅拌均匀就完事了。这个做法更是简单，放到碗里，冰箱冷藏4个小时。但是它这个状态这么稀能行吗 ？Later。OK， 家庭版巧克力慕斯，凝固是凝固了，看看状态如何。挖起来很丝滑，吃起来也很丝滑。那卖相不太好看，吃起来很像巧克力牛奶雪糕，还不错哎。但是我会建议直接买一个巧克力雪糕。这个是上次买的棉花糖，忘用了，这次用一下，彩色的。哎呦，还是跳跳糖的，噼里啪啦的，里边有个贴纸。最后一款了啊，棉花糖烤布丁，牛奶100克，加入棉花。这声音我还以为被炸了呢，瞬间没了，那一小包太少。再加30克棉花糖，依然小火加热融化。这个有点颜色呢，还过滤一下沫子，它跟豆汁儿一个颜色。半个鸡蛋液，缓慢分批次加入，要不然一下子给鸡蛋整熟了。倒入杯子，很少啊，这个量，它就半杯。上面放2棉花糖，烤箱170度20分钟。不是这啥玩意儿啊？棉花糖、布丁，先晾会儿吧。Later。刚才太热，我晾了一会儿，就变成这样了呢，像一小杯烂地瓜。说是鸡蛋羹都侮辱鸡蛋羹。粉丝先吃吧，我吃。好恶心的口感，稀囊的，好像在吃甜蜜呕吐物。这个真不推荐啊。另外3个还可以。OK， 棉花糖专场就这样了。如果选不及视频，别忘了点赞关注 OK。祝你们国庆快乐。